对于我而言，体操就是我很喜欢做的事情，热爱的。我其实喜欢的事情蛮多，但是体操是我最喜欢的。那如果没有体操的话，我觉得我可能会去跑去画画之类的。一谈到体操，眼睛里就闪闪发亮。很难想象，站在我们面前的这位体操国手，其实才刚满18岁。而他小小的身躯，不只承载着自己的梦想，更背负全台湾的期待。我觉得在练习体操的过程中，最开心的就是当一个动作，然后你反复的去练习，然后有一天，你可以把一个动作完整的、好、做得很完美的展现出来。我觉得这是我觉得练体操最开心的事情。从幼稚园就开始接触体操，中学实习在家自学的同时，也不忘在体操场上钻研技巧。冰花天对自己的每一个动作都讲求扎实熟练，甚至已经到了钻牛角尖的地步。备战实习还曾因为太认真训练，造成背部拉伤，严重到半夜挂急诊。连教练都说他并不是什么全台自学第一人，而是丁华天本身就自律的可怕。我觉得我本身就是一个好胜心比较强的人，就是所以就是会想把我要做的事情做到好。其实主要是在练习中，应该说平常就是会希望能够把动作做好，然后就会去想，然后教练说的我也会就是努力的去做，这样子继续在各个比赛国际赛上面希望能够继续的进步，然后拿到好成绩，这样。然而就是这样不服输的个性，让丁华天创下前所未有的佳绩。2019年亚锦赛，当年丁华天17岁。试想，你17岁时在干嘛？刚上高中，想着要怎么玩。而他呢？他不仅夺下台湾史上首面平衡木金牌，还在同年的世界锦标赛取得奥运资格，准备代表国家征战奥运赛场。丁华天在达成举世无双的壮举的同时，更背负着台湾半世纪以来女子体操第一人的重担，让他在一夕之间成为全台注目的焦点。但这些一系列的盛名光环，曾一度压得他快喘不过气。其实在奥运前，我就已经一直处在一个，就是，算是一压力蛮大的状态，因为有奥运的光环，然后有一种觉得自己好像，如果做不好就会怎么样子的那种压力在，然后我又一直在怎么讲，绕圈圈的感觉，就是一直觉得出不去这个状态。对，我觉得就是心态调整，就是慢慢变成是说，其实我来比赛就是一个新的开始。除了自己在心态上的调整，长期陪伴丁华田的蔡恒正教练也适时给予他许多鼓励以及指导。其实因为比赛吼，你如果像你平常的训练的话，你都可以做得很好。在那种紧张的时刻，其实像那个奥运资格，就是要取得资格那一场比赛，就是非常的紧张的。那我们的策略就是说，我们在动作难度上，我们尽量有所调整。他只要表现稳定，就可以取得这个资格。对，我们稳扎稳打，然后就是在尽量放松的状态下，我们看可不可以把这一场比赛把它比好。体操精灵丁华天一路走来，有着欢笑，也有泪水，有挫折，也有突破。而历经了大大小小的比赛，他那颗热爱体操的心始终如一。从亚锦赛金牌到奥运国手，丁华天屡屡突破自己的极限。期许他在国际的赛场上能够继续发光发热。